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斯。喜欢我的频道，直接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就有这种 IG、FB、Twitch、Bilibili 跟 Discord。好，在《仙剑》剧情进入尾声的时候，大家还记得蝴蝶控制月如的成影吗？在成影身旁的那个独眼男人刀疤，似乎也有什么秘密。就在故事结束的时候，两人却悄然消失，留在他们身上的谜团似乎还未解开。除了名字，他们是谁依然没有解答。这个没错，因为当初在仙剑活动剧情结束的时候，刀疤跟成影是谁没有特别解释，然后刀疤的背影啊，还有那把刀吗，就是有很严，就是很重的那种机械金属感，感觉好像是未来世界的人。好，来8月25号的全新现实活动故机残痕即将开启，下礼拜我们来看看这次刀疤和成影又做了什么，他们的秘密到底有没有得到解答吧。好，25号到31号，逍遥客栈人不见，断臂尾环影重重。哇，他故意点很快，看不到，这可能按重播或者是按暂停的。什么灯笼？再看一次。哇，那个女生讲话是不是太快了？好，不管。收到地听信的玉石良一行人重回仙剑客栈的时候，发现了巨大重茧，解救了被重茧裹住的春兰后，成影出现了在客栈。重茧竟是他布下的。蝴蝶少了。我还以为是什么哦，我配个音好了。蝴蝶少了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原因，原来是茧不小心套住了一只大妖。到底还是只能炼化些小精怪吗？刀疤也现身客栈，两人似乎在寻找些什么，不愿纠缠，很快就离开了客栈。好，终于看到这两只捉蝴蝶的，为了弄清楚他们的身份，一一拉上了玉池梁跟随。刀疤到底什么事情这么着急，又在寻找些什么呢？然后这个标题里面有一个互动抽奖答案，然后在这里 OK 看到这个东西在天之痕有出现过，有玩过轩辕剑的人应该都知道这个画面吧。两人一路跟随，在拜月故里里误碰雕像变成妖怪，偶遇一点红，然后一顿教训追问刀疤，好不容易等到刀疤停下，却被机关拦住，只看到他眼睛发光，照向远处。面对御史的追问，刀疤开头匆忙一路，只为了第一时间进入这里。我要看到那个世界的降临，第一时间成为他与这世界初始的牵绊。牵绊。我要看到那个世界的降临，第一时间成为他与这世界之初始的牵绊。等一下，这刀疤不会是陈靖仇吧？应该不是吧？应该不是啊，我随便讲的，怎么可能是陈靖仇？好，玉池梁抬口一看，在天空中竟出现一道无法忽视的裂痕。这次刀疤只以沉默回答。天地开了，好，仙剑之后全新资料片将开启，更多内容敬请期待。好，这边是活动仅供参考。应该不是陈靖仇吧？不可能啊，我乱讲的啦，应该不是的啊，应该不是，应该是手游自创的角色吧？如果还真的是，那我还是瞎掰瞎对，瞎掰瞎。我在讲什么？那是被我晒到了，不可能是陈靖仇吧？应该不是吧？应该不是陈靖仇吧？然后那成影，该不会是拓跋玉儿？不可能啊！难道是小雪？不可能啊！不可能啊！我乱讲的啦。宇文拓？不可能，也不可能是宇文拓啊。那个疤是国字的疤，好啦，
今天那个最新的陆服天之痕的联动消息应该就是这个了，很明显啊。好啦，那今天影片到这边啦，喜欢我的频道记得按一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这个就从 IG FB Twitch 跟 Bilibili 还有 Discord， 感谢各位这集的收看，拜拜拜拜。